们，咱们说微胖女生去海边怎么样能既露肤又遮肉，拍出这种又显瘦又好看的照片呢？本人126斤，爱好去海边，每年都要去个2、3次，拍出很多绝美的人生照片。今天就要把这一系列微胖海边出片绝学传授给你们。我将从怎么穿搭、发型、拍照姿势、P 图一一教给你们。我敢给你担保，看完之后你这一辈子都不用愁上海边有肉肉，不知道咋拍照了，拍出照片都能给你美死，把你这辈承包了。首先最重要的穿搭板块，可以说如果你把这个衣服给穿对了，你这个照片成功80%了。我一般上海边穿啥小吊带或者比基尼，是不是咋听好像这俩词跟咱微胖的无缘呢？咋穿能好看呢？只要你像我说的这么穿。首先，微胖女生如果想穿比基尼，我非常不建议大家在里面穿比基尼，外面套一个半透明那种罩衫，看似是说把你的肉全遮上了，但它是既不显腰线也不好 P， 因为瘦瘦的宝宝在比基尼外面穿那种大罩衫吧，这个罩衫和她本身身体是有一定空间的，人家好 P， 说白也不用 P。但咱微胖女生穿这种的时候，里面空间很小，你一推腰，哎，罩衫也歪了，而且海边的风也贼大，海风一吹，那个罩衫随着你身形一摆动，就会形成一个在你肉外面扩散开的浅色边缘，简直就是一个胖上加胖。你们想象一下，咱们如果想穿泳衣或者比基尼的话，尽可能的去选择这种连体的泳衣。首先，它是把你肚子全遮上了，咱们可以保证这个平面上面是没有这种凹凸肉肉的曲线的，你就不用去 P 光影后期。其次，你穿这种连体的衣服之后，你的边缘全是平滑，这时候你就可以做自己的女娲，你知道吧？你就腰细点，屁股圆点，再翘点，怎么整都没事儿，不管怎么 P 都非常自然，就好像咱本身这个小身材就是这么圆润饱满。那有宝说了，我上海边待好几天，我不能成天穿连体的，我也就是想穿点小分体体验一下，就教你呗。咱们微胖最怕是哪两个地方？肚子和三角区，所以你只要把这两个地方给我遮上，露出腰线，那咱就是绝美，也是好 P。咱们可以选择什么样的比基尼呢？除了泳裤之外，外面还自带一个你可以 DIY 系在腰上这个三角巾。系的时候一定要把这个三角巾系在肚脐眼上面，为什么呢？因为瘦子宝宝他的肚脐眼是竖着长的，咱们怎么样？咱们没有，咱得不到咱就毁掉，咱直接给它盖上，尽量把这个三角巾系在你腰线最细的地方，咱们勒一点，咱显瘦，把它向下扯成一个 V 字形。这样我就告诉你，即使你是 H 型身材，你没有腰，通过这个阴影啊，都会显得你像水色腰一样特别曼妙的身材。那有宝宝说，我想穿比基尼，我能露，但好像露不了那么多，怎么办？不能穿罩衫的话，你可以选择这种材质相对硬挺的短款罩衫，比如这种衬衫。这个宗旨是什么呢？你一定要把这腰线给露出来，你藏在里面反而不好 P， 你全露出来，咱们就想咋 P 了，就嘎嘎自然。比基尼这个板块说完了，咱们来说一下子穿吊带怎么穿。我是非常不建议大家穿那种特别细的吊带，一个是你后期这个副乳啊、斜方肌非常的不好 P， 再一个是什么呢？那小吊带在咱们大膀子上确实显得有点咪咪了。还有就是千万不要穿那种特别多飘带啊，一层一层那种蛋糕裙，因为你根本不知道海风往哪刮，到时候把你的飘带这块刮一下，那会儿刮一下，咱本来就不瘦啊，风一刮更膨胀更松了。咱们可以直接去选择这种修身简单的抹胸或者连衣裙，因为这种修身的怎么呢？它是完全贴合你身材的，就没有什么多余的布料，非常突出你的曲线，你后期想怎么推你就怎么推，不会把其他的东西拉变形。说完这两种情况之后，咱们浅说一下，无论在海边选什么颜色，一定要选择那种明度比较高啊，最好是比较多巴胺的颜色，因为鲜艳的颜色会和蓝天啊、大海啊、沙滩啊、绿植形成一个鲜明的对比，不仅突出了你的主体呢，还显得咱们人美景也美。如果你穿的跟背景差不多的，好像这个背景全是咱们身材的延伸，就不显瘦。来的，先喝口水，太干了这期啊。穿搭说完了，咱们来说一下发型，你千万不要这样全披下来，因为海边的风特别大，你摁下快门那一刻，你根本不知道这个头发是往哪飞。你别瞅我出片几张，但是我100张里面只能出片这3、4张吧，其他都是这样和这样的。有的时候你这个头发全撒脸上，特别无助，你知道吗？也挺海边的，像刚从海里爬起来，脸上全是水草似的。最简单是什么呢？你可以直接盘一个丸子头，显得整个人非常热辣，就很利索，很青春洋溢。或者你可以半扎，在耳后这边别一朵小花，一部分头发被固定起来，另一边头发再怎么飘，它都是有一种氛围感在的。咱们来说一下拍照姿势啊。如果你在海边想站着拍照的话，你就尽可能的要把双腿交叉，然后一只腿往前伸，腿放在9宫格最下面，这样利用镜头畸变显得你的腿又长又细。其实你的动作幅度不要怕夸张，就不用太拘泥，因为海边你看天阔地阔的，你在里面再怎么夸张，你都夸张不到哪去。所以咱们胸要多挺有多挺，咱屁股要多撅有多撅啊。动作大你反而还好 P， 你全挤一块就牵一发动全身，感觉要 P 腰把胳膊歪了。如果你旁边有参照物，比如说什么椰树啊、沙滩椅啊，不要挨着它，你往树上一靠啊，要 P 腰，你是自己瘦了，把树给 P 胖了。咱们就尽可能离你的参照物稍微远一点啊，距离产生美。咱们把海边和沙滩作为你的大部分背景，因为海边和沙滩吧 P 变形别人也看不出来，你知道吧？讲一下这个景别啊，其实不只是微胖宝宝，所有想在海边拍照宝宝都可以学起来，一定要保证这个照片里面什么呢？元素尽量的丰富。你看我这张照片啊，蓝天水沙滩，这整体色调看起来很丰富，就很赏心悦目。但你看我这一张，蓝色的海，蓝白色的沙滩，
加蓝色的衣服，整个就有点索然无味那种感觉。所以你的工作人员在给你拍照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告诉他，尽可能去囊括一些多点景色，这样拍出来的照片就更有那种生命力和松弛感，完整个景也特别衬你这个人。最后我跟大家说，在海边拍照吧，是一个非常有挑战性的东西，因为你不知道这个风什么往哪刮，阳光直射在哪儿，有时候太强烈显脸凹一块凸一块，我说白了妆都白化了，根本拍不出来啥，脸嘎嘎黑，背景嘎嘎亮。我一般解决方法是什么呢？白天用 CCD 开闪光灯拍出来整体特别鲜明，色彩又浓郁又饱和，五官非常漂亮，妆显得也非常完整。那如果没有 CCD 怎么办呢？给你们一个平替的软件吧，在这儿。白天用它这个滤镜开闪光灯拍和 CCD 基本上一模一样。好了，这简直太干了，赶紧给我学起来吧！我不允许任何一个微胖女生身材焦虑啊！赶紧把你们别人拍的美美照片分享给我吧。